Hello， 大家好。上一期视频发布之后呢，有很多朋友私信给我说，既然那个车你都收过来了，那你为何不讲一下那个车质量究竟如何呢？或者说真的如厂商所说那么神吗？那么 OK， 这一期我来给大家讲一下。节目的开始，我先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和鼓励，我都记在了心上，我会继续努力的，谢谢大家。这辆亚洲龙2019年上牌，在车况原漆的情况下，各大二手车交易平台报价大概是在21万左右，最终成交价格呢大概是在20万出头。那很多朋友会问，这辆新车办下来才24万左右的车，开了半年还要卖在20万左右，是什么原因导致这辆车的价格会这么高呢？那就不得不提到万恶的保值率这个问题。丰田几乎所有主流畅销车型的保值率都要高于其他品牌同价位保值率大概3个点左右。由于这辆车是辆年限非常近的准新车，所以一时3大件的问题暂时显现不出来。但真的就如厂商所说这么好吗？真的就上市到如今一点问题都没有吗？包括车主也是我的好朋友，也给我分享过他这个车。有一天是在他上高速的时候，发现后门那个地方有异响，尤其是速度跑起来的时候。我们也得到一些用户的反馈哈，异响这个问题确实是一些用户投诉的热门话题。从网上我们也可以查得到哈，几乎所有投诉热点话题都通通指向了异响。我认为这不是一个以品控所著称的厂商所应该有的。大家觉得这车怎么样呢？欢迎评论、留言、转发，3连一波哦。